这个玉植不仅是前全国散打冠军，而且还在海外做过几年雇佣兵，身手非常强悍。你考虑吗？还不够。夫人，这两只可是连驯兽师都咬死过好几个的恶犬，您确定要他们上场？我要的可不仅仅只是身手不凡的强者，还必须要有连野兽都惧怕的兽性才行。张老板，带他来见我。是夫人。夫人，玉植到了。你知道我找你是要做什么吗？我知道你是云城首富陆老板的夫人，来找我应该是为了保护你丈夫。不，我找你是为了杀了我的丈夫。有趣，不过我需要知道原因。爸爸的追悼会快开始了，哲青怎么还没下来？秦助理，你帮我招待会，我上楼去看看。是夫人。陆总，客人都已经到楼下了，您还不下去，万一要是被您太太发现就不好了。专心点儿，就算他发现了又如何？我的事儿还轮不到他管。陆哲青，你在干什么？夫人，陆哲青，爸爸生前你是怎么答应他的？闭嘴！你爸已经死了，现在整个沈氏都是我的，别再想拿他来压我。我还愿意在人前和你扮演恩爱夫妻，已经够给你脸了，别给脸不要脸。陆哲青，夫人，你都这把年纪了，早失去魅力了，是个男人都不会选你，别再自讨苦吃了。认命吧。我在这里说话，有你说话的份。你敢打我！陆总，客人还在楼下等着您为老爷起灵。知道了，把脸收拾好，赶紧下楼。要是让人瞧出不对劲，别怪我不顾念夫妻情面。大小姐，有件事我必须告诉您。老爷车祸前几个月，我瞧见陆总给他买了一大笔意外险，受益人写的是他的名字。你说什么？因为他该死。夫人为什么觉得我会帮你？不怕我找陆总告密吗？你不会，我知道你有个得白血病的妹妹，你当雇佣兵打黑拳，都是为了给你妹妹凑医药费。正巧我有钱，你有能力，这么好的合作，你没有拒绝的理由。你敢调查我？你也早调查过我了不是？不然你也不会第一时间就知道我是云城首富陆老板的夫人。我喜欢和聪明人合作，这单生意我接了。好，从现在开始，你要记住，我要的不光是陆哲青死，我还要沈家的一切物归原主。玉植，你打死了我的狗，作为补偿，我要你从今往后做我最忠诚的狗，而我会帮你治好你妹妹的病。夫人，敢驯服我的人，要么是疯子，要么是死人。夫人，你是哪一个？一个被拔掉指甲、毫无锋刃的疯子。夫人，你错了。忠犬只在主人面前摇尾乞怜，对于其他人，它还有另外的称呼——疯狗。夫人，第一份任务是什么？我要你神不知鬼不觉的把他带到这里。陆总，我现在就下楼，您再等我一会儿嘛。
效率这么高，看来我没有选错人。在他家解决晚饭耽误了点时间，夫人，需要我把他弄醒吗？怜香惜玉这种事，还是我来做。谁啊？是青薇！青薇，你放开我！陆总要是知道这件事，肯定不会放过你的。先关心自己能不能活着出去吧。我问你答，陆哲清最近不着家，在打什么算盘？你凭什么觉得我会告诉你？我给过你机会，你怎么就不知道珍惜呢？沈清扬，你要干什么？沈清王，夫人，我说，陆总在查老董事长给你留下的基金，求求你放过我！夫人，用不着脏了自己的手。其实看着仇人生不如死的样子，更解恨。你说的对，既然你这么喜欢勾引男人，那就把你送到东南亚的一个无名小岛，供男人取乐。夫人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您饶我一命。夫人放心，不会有人能找到他。用你的小情人做打草惊蛇的投名状，陆哲清，这是送你的第一份礼物，希望你会喜欢。你敢管我？吸烟有害健康，我可不希望我的金主短命。戒了我的烟，我就只能拿你撒气。你确定想承受这后果？宋离，你现在在哪儿？宋离，你现在在哪儿？贱人，你竟敢让我等待！现在，从今以后你不用再来了。还真是薄情啊！你陪我去个地方。爸爸，如果早知道有一天陆哲清会害死我，一定听你的话，不和他结婚。可是你如果知道你的乖女儿有一天会成为杀人凶手，你会不会失望？夫人，你只是拿回属于你的东西，没有人会失望，包括令尊。对直，你成家了吗？没有。家人呢？我只有妹妹一个亲人。真好。在这个世界上还有一个能记挂你的人，不像我，没有人再会记挂我了。夫人，你结婚这么久没孩子吗？他之前骗我说生孩子会痛，说舍不得让我受那种苦。现在想想，他是怕我生下孩子会分走家产才是真。夫人，我冒昧说一句，假如我现在是你，我第一时间就会和陆哲清离婚，拿着财产重新创办公司，抢走沈氏的生意，让陆哲清破产。其实我和陆哲清早就离婚了。什么时候？什么？离婚？为什么，老公？青薇，小声点，别被爸听到了。只是假离婚，我最近好像被对家公司设局，涉及一起经济犯罪，万一我没处理好进了监狱，连累到你和沈氏就不好了。老公，你对我真好，放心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那宋玲说的那笔海外基金，难道也是夫人你告诉陆哲清的？是啊，我之前告诉过他，爸爸在婚前给我存了一笔海外基金，其实只有几十亿，远没有我送给他的钱多，只是他太贪心了，总想把一切都抢走。夫人，这大概就是你相信男人的下场。这么说来，你也是男人，你值得我相信吗？夫人，我只为钱服务，只要你一直有钱，我就永远值得你信任。那我得知道找你值不值。只要有我在，你就不会出事。你可务必说到做到。吕先生不好了，你妹妹不见了！你说什么？找到了吗？想找到我，没门儿！啊，哥，你放开我，不要住院了！老老实实接受治疗。
玉芝，你是不是又去打黑拳了？不关你事。好，不关我事，那我死了也不关你事，你别管我！吵死了！夫人，闭嘴，等着。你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你刚才不是说要死吗？位置不在，要死随便你。我要不要死跟你有什么关系？玉芝是我的人，她的事就是我的事。你刚才不是想死？想死好啊，我来帮你。我不想死了，你放开我！是只有你这个拖油瓶就不能专心给我卖命，只有你死了，他肯定也不想活了。到时候我就给他个安排最危险的任务，一次不行就10次100次，早晚让你们兄妹团聚。你就是疯子！我要盯着你，不准你伤害我哥！随你便，可惜今天没瞧见尸体。夫人，我妹妹性格一向执拗，你是怎么把她劝回来的？想知道？你猜。好了，我该回家会会我亲爱的老公了，你待命吧。等等，这几天你去哪儿了？老公，我心情不好，跟闺蜜喝了几天酒。你什么时候学会抽烟了？心情不好，刚学的，你不喜欢我就戒。我没兴趣管你的不良嗜好。对了，你这2天见过宋秘书吗？没有，我这几天一直在和闺蜜在一起。她怎么了？她失踪了。什么？失踪了？你当真没见过？老公，你该不怀疑是我做的吧？我是讨厌宋秘书，可我也有自知之明，知道老公你宠她，又怎么会做让你不高兴的事呢？我只有你了，你要信我。你要是还想过现在的日子，最好乖乖的，懂吗？那老公，我先上楼休息了。廖助理，一晚上查到宋丽下落。是，陆总。真可惜，无论你怎么查，都查不到你的小情人去了呢。陆哲清，当你发现一向安分守己的妻子失了控，你又该会如何回敬她？陆总，我查了一晚上都没能查到宋秘书的下落。不过什么？昨晚道上被卖到东南亚的皮货里多出个女人，听人说那女人身材相貌都很像宋秘书。难道是他？沈清微这个贱人可能不受控制，派人把他处定。是。大小姐快跑啊！故意要对你下手了。想让我死，可没那么容易。就这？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医疗专家昨晚已经到了，也已经找到适合移植的骨髓。过一阵子，我妹妹就能手术了。夫人，谢谢你。我答应你的事情已经做到了，接下来该你兑现承诺了。夫人，你那边出什么事了？旁边有2个人拿着枪示意我停车，让我很不爽。夫人，你加速，和他们保持距离，我马上到。夫人，相信我，我会比死神快一步。是陆哲清派你们来的吧？他给你们多少钱，我10倍给你们。夫人，陆总有话跟你说。沈清微，你现在要是把那笔海外基金交出来，看在多年夫妻的份上，我可以考虑留你一命。你是说和你的竞争对手一样，突然精神失常，一辈子被关在精神病院的留一命？那我还不如死！夫妻多年，你还真了解我。你放心，2小时后我会开一场发布会，宣布我夫人沈清微车祸意外爆炸身亡。
我悲痛欲绝，你就安心走吧。夫人，你是自己上车，还是我们把你绑上车？3，你在干什么？2，快开枪！1。夫人，你没事吧？死不了。你是谁？敢管我们的事儿？夫人，你站远点，免得被误伤。搞偷袭，我可不喜欢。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其他人随你处理。至于他，陆哲清不是需要一具女尸吗？夫人，一旦外界知道你死亡，那就意味着整个沈家的家产都给了陆哲清。他只是暂时保管，而且我不死，陆哲清又怎么能轻易露出破绽？好的，夫人。求求你饶我一命，我不想死。师兄，该见一面了。夫人，已经准备好了。玉芝，你怕死吗？怕，但我更怕没能帮助夫人达成心愿之前就死。很好，动手吧。是。夫人，接下来你准备去哪？你家。夫人，稍等，我开窗户透透气。不用。像我这种婚姻失败者，一个死人就适合躲在黑暗里苟延残喘。你敢不听我的话？阴暗潮湿不合适你，烈日暖阳下的你才最美。训犬师教过我，训犬时一定要及时给巴掌，否则他就会蹬鼻子上脸。夫人，伸手不打笑脸人。打了又怎么样？哥，前几天跟着你来医院的那个女的，是不是首富陆哲清的夫人？是，你怎么知道？现在陆总正在开发布会，全网直播陆总夫人意外身亡的消息。哥，她真死了？这件事和你没关系，你好好养病，我还有事先挂了。老婆，如果你在天有灵，一定记得照顾好自己。老公把一切都安置好就去找你。夫人，你要打给谁？怎么回事？那个贱人不是死了吗？夫人，不怕被他知道你没死吗？那几个杀手还活着吗？活着。那今天用这支电话的就不是我，懂吗？老公，既然这么想我，现在就下来陪我。我一个人好孤单，好想你抱抱我。怎么不说话？怕别人知道是你杀了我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他为什么还能？陆总，现在是直播，别拍了，别拍了，别拍了，快关直播，快！愣着干什么？开车！到底是谁做的？谁拿沈清微的手机在恶作剧？一定给我查出来！老公，你为我假哭的样子真让人作呕，还是让全世界都看到你最真实的一面，才最赏心悦目。夫人，手机和晚饭都准备好了，你现在用吗？夫人。我没拿换洗的衣服，先借一件你的穿。夫人，我的衣服你穿着不合适，我去给你找几件我妹妹的衣服。等一下。你觉得我怎么样？美吗？
夫人，很美。玉植，你听过一句话吗？什么？色字头上一把刀，你要记住，替我钻石，不要被任何东西所迷惑，包括女人的美貌。夫人放心，这点职业操守我还是有的。你还真是不经斗。过来，给我吹头发。耐心还行，要是能宰改你那臭脾气，肯定会招不少女孩子喜欢。夫人，谈恋爱我没兴趣。不谈着试试，怎么会知道没兴趣呢？夫人，干了。我来见清微。让开。让他进来吧。我的好师妹，你怎么能住这种又脏又小的地方？还有你这身衣服，你也太委屈自己了吧！师兄这是嫌弃我落魄了。我没那个意思，能和师妹你合作，我非常荣幸。你出去吧，我要跟清微单独谈些事情。让你出去没听见？他只听我的，你先出去。来的路上，秦助理跟我说了大致情况。师妹，你的计划我都知道了，但还不够周密。哦，师兄觉得哪里还有问题？你那个新招募的保镖，我们既不了解他的底细，又没有拿捏他的软肋，万一反水了怎么办？那一师兄该怎么办？他不是有个患病的妹妹在你手上，所以让他妹妹半死不活最好。像他们这种卑劣货色，能被我们利用是他们的荣幸。师妹要是怕脏了手，就换我来做。你是想让我成为第二个陆哲清？周瑾，我想我们合作的没必要了，请回吧。师妹，你别生气，我只是开个玩笑。我不喜欢这样的玩笑。周瑾，你只是我手里的棋子，认清自己的位置，不要试图左右棋手的想法，否则你变成死棋也只是我一瞬间的事，明白吗？所以让他妹妹半死不活最好。让我戒烟，自己反而抽上，你难道不知道二手烟危害更大？想你妹妹，想见她的话，给你2天假，去医院好好陪她。没必要，早点完成夫人的任务最要紧。任务？你听到我和周瑾的对话了，所以躲着我？没有，时间不早了，夫人你早点休息。你妹妹最近在调整身体，等符合手术要求就立刻手术。夫人，你宁可信一个陌生人，也不信我，你对我就这么没信心？抱歉，夫人。我找周瑾合作，是要给陆哲清设局。他一直觉得我握有大笔遗产，我就是要用周瑾的身份背景，注视他的想法。他不起贪厌，我就毫无胜算。原来如此。不过，我的计划过于冒险，连我都不确定什么时候能成功。如果失败，我能不能活着全靠你。说起来，你才是我的保命王牌。夫人，你不会后悔选择我。计划启动还要4天，被人用枪指着的感觉我很讨厌。这几天正好教我怎么用枪。可以是可以，但夫人现在不是不能出门吗？你不会觉得我住你家是因为我不能随意出门？难道不是？
夫人，注意力要集中，手不要抖。你怎么确定是我的手抖，而不是你攥得太用力？夫人，要像狼一样紧紧盯着你的猎物，这样才能百发百中。夫人进步很快，只可惜现在的程度只够让人受伤，却无法致命。那就够了，因为你会帮我补上最后一枪。确实如此。杀手收完黑钱还不够，还拿着沈清微的手机发短信敲诈我，这就是你找的人？陆总，我已经让人处理掉他们了，绝对不会再有下次。网上把我的失态的照片传得沸沸扬扬，热搜上了3天，公司股价都蒸发了几十亿，害得我为了稳定股东提前分红了上百亿。你就是这样办事的？我是清微基金的理事会主席周瑾，得知沈清微女士离世的消息，那她名下的财产基金理应由陆总继承。不知陆总最近有没有空？我们签署一下转让协议。有空，周总，明晚方便在云城见面吗？方便，明晚见。师妹，陆哲清已经同意明晚签约了。人在冷静的情况下不容易攻击，但只要是人就会有弱点，尤其在一个吝啬皮眼中，唾手可得的财富化为乌有，一定会让他难以冷静。到时候，我们的机会就来了。夫人，需要我做什么？明晚你隐瞒身份在酒会现场，以免陆哲清愤怒过头狗急跳蝉。礼服给你准备好了，还有你的工资卡。怎么？工资卡，我希望夫人帮我保管。为什么要我来保管？生死有命，假如哪天我遭遇不测，这钱希望夫人能给我妹妹，我也相信夫人一定会给她的。好，那我帮你保管，明晚看你表现。陆总，查到了，给你打电话的周瑾，真实身份是浪兰集团的二公子，家族总身价上千亿，只不过一直在海外发展，也难怪我们一直查不出基金的下落。我就知道沈家家产不止我手上的这些，能让千亿豪门的贵公子亲自打理，老头子给沈清微留下来的财产肯定不是一个小数目。陆总，现在怎么办？廖助理，立刻去准备接风酒会，宴请云城各大豪门，再邀请记者一起前来，拍下签约的全过程。到时候我一定要把股价名声全都挽回来。是。周少辛苦了，那什么，我们先去下榻的酒店，那里给你准备了接风酒会。为什么要这么大张旗鼓？周少，不瞒你说，最近我连受打击，公司股价也下跌。要是能公开继承一笔丰厚的遗产，也能挽回公司的形象，希望你能理解。可清微离世还没出7日，你又是大办酒会，又是着急继承遗产，在你心里，钱是不是比清微还重要？周少，您消消气儿，我这也是被逼的。实不相瞒，这些日子先是岳父出事，紧接着清微又我一个人守着空荡荡的家，没有一晚能安眠。沈叔叔离世的时候，我就想回国，我赶紧整理基金资产，想回来好好把一切交给清微。可没想到我还没整理好，清微也……抱歉。老头子这是给沈清微留了多少钱？竟然整理了快半个月。周少，这段时间沈氏动荡，今晚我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稳住沈家的产业。陆总，刚才是我误会了你，一切都按陆总说的办。玉植，有没有人说过你很帅？没有，夫人是第一个。夫人准备好了吗？抬头。夫人今天也很美。毕竟是死而复生制造惊喜，当然得美得惊艳一些。瞧瞧，咱们的男主角登场。陆哲清，你终于来了，突然起了兴致。玉植，陪我赌一把。赌什么？猜猜陆哲清待会儿见到我会惊喜还是害怕？赌注是什么？谁赢了就无条件答应对方一件事，如何？我赌他会害怕。那我赌他会很惊喜。
诸位，今晚我代表逝去的沈清微女士，将其名下的所有基金全部转让给陆哲清先生。陆先生，请你在协议上签字吧。诸位，我知道最近网上发表了许多关于我和我夫人关系的不实言论，不想给辩解。陆总，别太伤心，节哀。可是，我不允许你们重伤我对我夫人的爱。我夫人走了，我继承这么多钱又有什么用？我宁可什么都不要，只想要我夫人活着。但是我不能让我夫人的资产流失，所以，我必须签了这个转让协议。我宣布，我将拿出2个亿，以我夫人沈清微的名义创办慈善基金会。老公，原来你对我这么深情，那我又怎么舍得留你一个人活着，独自下地狱呢？你怎么可能？怎么了，老公？看到我活着，你不高兴吗？高兴，当然高兴。老婆，没想到你还活着，真是太好了。原来你没死，你想干什么？老公，你这可不是有求于我的态度。我知道你很想我死，可是老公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对我下手，你就不怕精心营造的人设崩塌？怎么会呢，老婆，你回来了，我很惊喜。沈小姐，请问您此次回国的目的是什么？陆总，您对此有什么回应吗？陆夫人，前不久陆总刚刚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宣布了您的死讯。今晚您又奇迹般死而生，这到底怎么一回事？如果我说是我老公雇凶杀妻，我命大没死，你们信吗？开个玩笑，你们紧张什么？刚刚夫人和陆总久别重逢，第一时间就互相拥抱彼此，二位私底下感情也一定很好吧？这个问题问得很好，我们私底下确实很相爱，爱到要死，对不对，老公？当然，我很爱你。陆夫人，既然你没事，那刚刚陆总为什么却不知道？其实前不久我确实出了车祸，被好心人送医，这2天才清醒过来。我丈夫误以为我失踪离世，所以才搞出了这些乌龙，希望大家见谅。这贱人竟然会替我说话。不过，周师兄，既然我还活着，那我爸爸留下来的这笔基金的继承权，当然该由你继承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会用这笔钱重新成立一家新公司，一切向沈氏集团看齐，直到彻底毁掉你，取代你。师兄，你先到停车场等我。又是假死又是重生，花了这么多的心思，做这么多戏给我看，你到底在谋算什么？当然是把我父亲留给我的遗产拿到手。哦，对了，网上传言我的死是你做的，你就不想知道这些消息是谁放出去的吗？没有人会相信网上的这些无稽之谈，毕竟我很爱你，对吧？你现在老老实实跟我回家，之前的事儿我就不追究了。杀人犯就别假惺惺的装成大善人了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我爸的死是你干的。哼，看来是我平日里对你太过放纵，还好现在给你点颜色看还来得及。啊！你是谁？放手！夫人，他怎么处理？沈清微，快让你的狗松手！怎么，现在知道疼了？陆车清，我真想现在就要了你的命，可惜你要是就这么轻松就死了，那也太便宜你了。别见血。是夫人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可是云城首富。沈清微给你开多少钱？我给你双倍，不10倍。钱不是什么都能买来，更何况你的钱，我嫌脏。陆哲清，好好珍惜你为数不多的时日吧。赌约我赢了，别忘了无条件答应我一件事。但凡他还有人性，就会是我赢。你见过有人性的禽兽？夫人要我做什么？先攒着，以后你就知道了。这2人是在打情骂俏吗？师妹，接下来要做什么？既然已经摊牌，那就该做点大动作。师兄，先把云城的几个头部的商场收购了，然后抢沈氏的生意，要让陆哲清对我手里的钱念念不忘才好。好。欢迎光临，陆总，人家想要这款限量版包包。只要你今晚能让我高兴，这面墙上的包都是你的。
真的？那今晚你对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刷卡。对不起，先生，您这张卡被锁定，无法消费。怎么会？这个呢？抱歉，不能，不能，抱歉，不能，抱歉，还是不能。呸！没钱装什么大款，耽误老娘时间。故意给我内看，找死！先生，对不起。堂堂云城首富跟一个柜员过不去，传出去不怕被人笑话吗？老板，沈清微，你别以为单条狗在身边我就不敢动你，把我惹急了，当心我要你一家团聚！看来上次给你的教训还不够，需不需要我帮你在医院办张年卡？你们给我等着！哦，忘记告诉你了，我这几天不小心把云城的几个大商场都买下来了，顺手都封了你的卡。以后你想钓美女炫富，建议你网购，否则再丢人我可不帮你售后哦。沈清微，这个颜色你戴正好，送你了。还不走？还是前夫哥打算留下来帮我付款？没想到对我们公司的收购案竟然惊动陆总亲临谈判。陈总，我就长话短说了，我还有旧城土地拍卖的项目要忙，准备卖多少钱？开个价。陆总，别着急，还有位老板马上就到了，我需要看一下二位的出价再决定。陈旭，你敢耍我？陆总，生意本来就是利益至上，耍你又怎么了？陈总，你也是商场老人了，你觉得一个女人配合沈氏竞争吗？陆总，不是我说话难听，沈氏的现金流还不一定有我手上的资金多，我有钱做什么都行。陈旭，你可要考虑好该把公司卖给谁。顺便提醒你，你应该知道得罪沈氏的后果是什么。陆总的谈判风格真是幽默。陈总，我的出价规则很简单，无论沈氏出价多少，我都比沈氏多出5%，谁的诚意更足，显而易见。沈总，从今天起，南港集团是你的了。好，沈清微，你们给我等着！对了，各位叔叔，你们要是在沈氏待得不开心，欢迎你们随时来我这儿，我保证你们赚得更多。想走可以，先掂量掂量你们命够不够大。当时就差几分钟，沈清微手上的财产就是我的了，哪至于现在被这个贱人到处羞辱？陆总，我看夫人最近到处收购产业，恐怕手里的钱不是一个小数目，我们先想个办法抢过来才行。既然他到处坏我好事，想来过几天的旧城土地拍卖会也不会错过，到时候就把他控制起来，然后不就任我们摆布？明白。陆哲清竟然会放任你收购南港集团，师妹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沈氏最近的精力放在旧城土地拍卖，现金流不能乱动，所以陆哲清才会容忍我一次次的挑衅。不过这些都是小打小闹，还不足以让他失去理智。难不成你也想参与竞拍？师妹，支付完今天的收购费用，你名下的基金就只剩几千万了。这点钱可连拍卖会的门都进不去。我知道我账户上没钱了，所以我需要和周伯父联系。你想干什么？当然是借钱。我们现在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难道你不知道？沈清微，我帮你，你算计我，还想把我们整个周家拉下水，没门儿！夫人，要杀掉他们。你知道他的身份吗？太过肆无顾忌，容易惹祸上身。值得我顾忌的人，只有夫人。放心吧，周家会答应的。周家可以借给你100亿，但限期1个月必须归还，并且月息10%。好，周伯父，1个月后我会1分不少的还给周家。届时若是不还，可别怪老夫不讲情义。
夫人，你运气真好，又一次赌赢了。运气好。其实，在我结婚之前，沈周两家的生意一直是我在打理，这是他们欠我的。那是陆夫人，不是都传言陆总和陆夫人情同伉俪，怎么见个面连个招呼都不打？让他过来。沈清微，停手吧，这些过家家的小把戏你没闹够，我都看腻了。陆总说的对，之前那些小打小闹我也确实腻了，要不陆总和我一起玩把大的？痴心妄想。我知道那笔钱是你的底气，你现在只是暂管，迟早我会拿回来的。我宣布，云城旧城土地拍卖现在正式起拍，起拍价1个亿，每次加价不少于1000万，请各位竞拍。2亿、5亿、15亿、15亿，还有更高的吗？25亿，25亿第一次，25亿第二次，25亿第30亿。真抱歉，陆总，这块地我也是势在必得呢。35亿，我就不信你还能跟得起。看来陆总对我的实力还存在误会。50亿，这块地开发价值顶破天也就100亿，买地就花了50亿，这不是赔钱赚吆喝吗？陆夫人继承了遗产，真是财大气粗。看样子陆总要折在陆夫人身上了。老公，你该不会是没钱和我争了吧？那这个项目我可就笑纳了。想得美！60亿，80亿。陆总，你冷静，这个项目先让给夫人，反正过了今晚，她的一切咱们都能拿回来。80亿第一次，80亿第二次，80亿第三次，80亿成交！恭喜南港集团沈总竞抛成功。按计划进行。是。沈总恭喜啊！沈总恭喜啊！恭喜啊！沈总留步，我这边有个项目，不知道沈总有没有兴趣？可以说来听听。沈总，我也有个项目，要去啊！沈总，我也有个项目。对不起，让一让。让开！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！怎么了？夫人不见了。我说过，你是逃不出我手心的。开车。那是陆哲清的车子，难不成师妹是被陆哲清带走了？玉芝，你该不会想一个人去救师妹吧？这是咱们从长计议。就算是龙潭武穴，我一个人就够了。放心，我会把夫人带出来的。刚抢走你个项目，你就狗急跳墙了？你真以为你搞的那些小动作对我有影响？没有影响，你何必把我抓起来？我看你浑身上下就属嘴最硬。贱人，惹我的人还从来没有一个有好下场的。不过，看在我们做了几年夫妻的份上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把你手上的财产无偿赠与给我，然后从今天起，不准离开这个家半步。我要是不签呢？这里边混合了高度的迷情药，你如果不签，
我保证明天最热的新闻头条就是你和几个男人的不雅视频。陆哲清，你就只会用见不得人的下作手段。我不签，随你怎么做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你不会以为能有人来救你吧？别做梦了，你这辈子都别再逃不出去。是吗？喂，陆总，夫人的保镖一个人闯进来了。一个人，那就让他把命留在这儿吧。贱人，这是你自找的。我看你还怎么嘴硬！玉芝，别打了。夫人，我现在就带你回家。陆总，陆总，您醒醒，出什么事了？廖助理，立刻封锁别墅，务必把沈清威他们两个抓到，快去！是，陆总，我这就去。热，我好难受。夫人，你再忍忍，我马上送你去医院。夫人，你看清楚我是谁。玉芝，我好难受。夫人，你中药了，需要冷静一下。陆总，我这边都搜遍了，没找到。那就只剩这里了。贱人，这回我看你们往哪儿逃！人呢？陆总，不好了，那个男人带着夫人冲出别墅，逃走了。一群饭桶！廖助理，立刻通知云城所有的医院，今晚务必抓到他。是，陆总。今晚的事情不准传出半个字，否则……哎，好，好的，好的。哼。玉芝，还要多久？夫人，这里还很危险，我先带你出去。玉芝，右边床头柜后面有个按钮，按下去有密道，能够直通院子。玉芝，夫人，你再忍忍，马上就到医院了。不能去医院，回家。玉芝，客厅药箱里有镇定剂，您拿过来。夫人，你忍着点儿。
醒了？夫人，我也不知道我怎么就睡在你的床。看你的样子，应该没什么事，那就陪我出趟门。去哪儿？警局，报案。廖助理，全程搜捕沈清微的行踪，我就不信那个贱人还能人间蒸发了不成？是。陆总，你涉嫌使用违禁药品猥亵妇女，请你和我们走一趟，配合调查。你说什么？你怎么干什么？不是要扳倒我吗？怎么报警了？这么玩不起？先玩不起的是你吧？拍卖会竞争不过我，就绑架我下药，证据就在你面前了。这2个罪名起码够判你几年吧？那又如何？我要申请假释，轻而易举。陆总，现在全网可都是你被抓的负面新闻，我也宣布和你离婚了。沈氏股价晋升跌停，你的处境可不妙呢。你别得意，这些对我来说不值得一提。我就喜欢你嘴硬的样子。沈氏集团的资金不多了吧？我没算错的话，你最近的负面新闻导致股价暴跌，又加上为了稳定股东内部提前2次分红，现在公司账户上能动用的流动资金也就剩200亿了吧？沈清微，我以前确实低估了你。虽然现在沈氏在我手上，但是沈氏是你爸一辈子的心血，你不敢让他破产，对吧？陆哲清，你自以为掌控到我的死局，却不知我的目的从来都不是夺回沈氏，而是为了毁了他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蠢而不自知。沈清微，这里关不了我多久的，等我出去我会要你好看。别狂吠了，事事都不如我的手下败将。哦，对了，你被看守的这段时间，我一定会好好利用的。等你假释出狱后，可不要惊喜过了头哦。师妹，这几天我把沈氏集团6成的高层都挖了过来，每个人都按你的吩咐暂时转移到国外了。只是挖人可不够。陆哲清还有3天就假释了，这些还不足以让他失去理智。想搞大动作都需要钱，但我们账户上已经没多少资金了。看来也只能打那块地的主意了。你有认识能源行业的老总吗？我倒是认识一个做中东生意的能源大亨，恰好他这几天就在云城出差，不过他向来利益至上，拿下他可不容易。我这个人最喜欢迎难而上，师兄，打听下那个人的行程。好。师妹，那个人现在正在203包厢谈生意，他身装白色西装，性格爱好是……我不需要知道的那么详细，要把出面当成一场美妙的邂逅，才能在谈判中稳占上风。他出来了，该我上场了。对不起，我不小心。你是？夫人，夫人。放开他！我要是不放呢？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是这脾气。石绿哥，好久不见。霍家出国发展前，一直都在云城和沈家做邻居，他们2个也是从小相识的青梅竹马。后来霍家全部搬去国外，才断了联系。青梅竹马，师妹的能力自不必说。
霍时律一个人在海外能把公司做到市值超万亿，他们两个现在叫郎才女貌，哪像我这个胆小鬼，又没能力又没勇气，连句喜欢都说不出。什么？你也喜欢她？什么叫我也喜欢她？当初要不是陆哲清，她就是我的女人。算了，你一个人等吧，我先走了。他们两个现在叫郎才女貌，哪像我这个胆小鬼，又没能力又没勇气，连句喜欢都说不出。所以青薇，你今天故意创造和我邂逅的目的是什么呢？为了复仇，石绿哥，我要向陆哲清复仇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我可以把沈氏集团收购，然后送还给你。收购沈氏最少也需要几千亿。石绿哥出手这么阔绰，这是打算包养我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可以这么说。你知道的，我一直喜欢你，这一点到现在也没变过。你不知道吧？其实我也喜欢我自己。石绿哥，你的条件固然诱人，但女人可不能沉迷于男人的糖衣炮弹，清醒独立地掌控自己的命运，这才是我追求的。你变了，以前的你不是这样的，你当时可是为了陆哲清放弃一切事业的。那时候我总以为爱情是生命的全部，直到现实给我重重一击，我才知道为了爱情放弃一切多么可笑。你要多少钱？但说无妨。石绿哥，我不需要你的钱，我只需要借用你一段时间就好。立刻取消我接下来1个月的全部行程。1个月的空档够你用吗？当然够了。石绿哥，有没有人告诉你，你这个样子非常迷人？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就要被人钉出2个洞了。什么意思？那个小帅哥面色不善的等了你很久，我想我们明天中午可以细聊。夫人，霍总答应你的条件了吗？差不多了，明天中午会和他细谈后面的事。那你和他……石绿哥，怎么了？青薇，我让秘书挑了几家店，有法餐、中餐等菜系，你看看想吃哪一家？主职，你觉得哪一家比较好？夫人喜欢吃辣，可以选川菜馆。也可以，不过我记得石林哥你不能吃辣，那还是法餐吧。好，那你可要记得定好起床闹钟，可不要再睡过头，忘记我们的约会哦。你刚才想问什么？没什么。魏直，明天放你1天假。今天专家说你妹妹的指标恢复得不错，再等几天就能进行手术了，你可以去看看她。他是想和那个姓霍的单独去约会吗？不必了，夫人，我今晚会去看我妹妹，明天我要跟你一起去。毕竟我拿钱办事，必须保护好你的安全。行吧，随你。石路哥，这一次我可没有迟到，是你到的太早了。没办法，想早一点见到你。你也一起坐吧。慢了。谢谢石绿哥，这是……尝尝。这是中学门口前的甜品店卖的巧克力，可是好几年前老板就闭店退休了，你是怎么找到他的？打听到老板一家人在国外旅居，就连夜派私人飞机把他接回云城来做巧克力，希望你会喜欢。谢谢石绿哥，可我早就不是小时候的我了。甜品很美味，但是容易蛊惑我忘记目标。看来这些年你过得并不快乐。说吧，你想让我做什么？我手上有块地，我希望石绿哥可以对外宣传，在那里发现稀有矿产，并且我和你已经达成合作，大型机械已经进驻准备开发。你这是要我帮你给陆哲清做局？没错。
对不起，我拒绝，这违背了我做生意的原则。我霍时律绝不做欺骗行为。霍先生，如果只需要你去那里勘探一圈，你什么也不必对外说，我想效果也是一样的。对啊，我怎么没想到？石律哥，你本人现在就是活招牌，只要你去看，这块地就会被赋予价值。只要别让我说假话，当然可以。夫人，夫人不要忘了答应过什么，而且当着外人的面抽烟，不礼貌。我什么时候成了外人？我怎么不知道？石律哥，这孩子比较关注我的身体健康，你不要在意。我很好奇，你们现在是什么关系？我和夫人是什么关系？不用向霍先生解释吧？可以解释，单纯的雇佣关系而已。我不需要石律哥为我违背原则，只需要你接下来无论看到什么，只需要保持沉默，稍稍出卖一些良心即可。到时候那块地当做谢礼送给你。既然如此，我也没有理由拒绝。合作愉快。夫人，我有东西落在店里，稍等我一下。取个东西而已，用得着这么久？送我的？为什么突然给我送花？我觉得这花更适合夫人。谢谢。比起玫瑰，我确实更喜欢别人送我向日葵，因为向日葵的花语是沉默但绝对忠诚的爱。我不过才离开几天，怎么这些高层就被沈清微挖走了70%？我也不知道沈清微开出了什么价码。总之，现在公司骨干都被挖走，所有业务都停摆，上上下下乱了套。这些人呢，把他们都叫过来，我要让他们知道背叛的后果。陆总，他们现在全部都在国外度假，我们就算想报复，也是鞭长莫及。沈清微这个贱人，我要他死！陆总，你现在是假释期间，一切都在警方的监控之下，不能有任何过激的行为。那就把沈清微名下的资产全部强行收购，撑死也就几百亿，我们沈氏买得起。期待我们的合作。合作愉快。哟，这不是陆总吗？什么妖风把你吹到这儿了？沈清微，我确实低估你了。我进去的这几天，你不仅把沈氏搅得天翻地覆，而且还从那块破地挖到矿，你还真是踩了狗屎运。运气这东西，你亏我赢。我能有今天，还要感谢陆总住监狱忘我的事业。要是陆总能去自首，把所有罪行交代了，说不定我能一跃成为女首富呢。沈清微，你记住，你让我不好过，我也绝不让你好过。我以沈氏集团董事长的名义，出资800亿，收购你名下全部的公司及资产。沈清微，你休想逃出我的掌控。陆哲清，真正被掌控的人是你。欢迎你来到我的地狱。800亿，陆总还真是人穷气短，这点价钱就想收购我的产业，你未免也太瞧得起自己了。沈清微，800亿买你的资产绰绰有余，眼高手低对你来说可不是好事。陆总难道没看到我要和霍石耀合作了吗？你觉得我现在瞧得上你这点小钱吗？贱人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用了什么下三滥的手段，你真是不知廉耻。你要是不会说话，那你这张嘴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我怎么拉来投资都跟陆总无关吧？别忘了，我们已经离婚了。哦，对了，
我还是要感谢你，要不是你把旧城那块地让给我，我也不会有今天。沈清微，你别太得意，我真是后悔。陆总是后悔跟我离婚，还是后悔没杀了我？照现在的情形，鹿死谁手还不一定。我劝陆总准备好最昂贵的保险金吧。看来是不死不休了。既然如此，我们走着瞧。夫人，陆哲清会不会知难而退？你知道男人最大的弱点是什么？男人总是喜欢征服强势的女人，然后让女人失去双脚攀附于他，最后毁了他。我和陆哲清之间隔着杀父之仇，我对收购表现得越急切，他越会生疑。夫人还真是了解男人。陆哲清从我手上抢走的，我会连皮带血全部吞回来。陆总，收购的成本过高，我们要不要就此收手？谁说要收手了？走，去见见我们的合作伙伴。周少怎么一个人坐在这儿喝闷酒？我做什么跟你有关系吗？晦气！没想到表面风光的周少，背地里却是个没胆子的龟男，连个女人都搞不定，丢人呐！陆哲清，你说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周少这些年替沈清微默默打理基金，又为他扎前马后的，难道不是喜欢他？你为他付出这么多，可他却选择上了其他男人的床，你甘心吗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周少，我们谈个合作如何？我需要你提供沈清微产业的机密，帮我完成收购。事成以后，我把沈清微绑起来送给你，如何？我这位前夫还真是一如既往的不择手段。夫人，周瑾要是选择出卖我们，我可以出去做掉他。不急。陆哲清，你和师妹也做了10多年夫妻，你这么对她不怕遭天谴？周少是富家子弟，不知道穷是什么滋味。我不一样，能让我高兴的只有钱，至于女人，只是衣服罢了，旧了可以买新的。你给出的承诺算数吗？当然。好，我可以和你合作。你想知道什么？我想知道沈清微的手上到底有多少钱。沈清微这个贱人敢骗我，她手上竟然有这么多钱。沈伯父留给师妹的基金有500多亿，本来花了100多亿，结果他的地发现了稀有矿产，不知道他用了什么办法，让霍石林准备给他注资了1000亿。除了勾搭上床，他还能用什么办法？周少，那个矿总储量探明了吗？只做了前期探查，我也是偷听他和霍十里的对话才知道，光是前期探明的价值就有3000多亿。什么？竟然有这么多！现在陆总都知道了，敢问陆总还有收购的底气吗？陆总，你说有没有可能，这一切都是夫人故意在给我们设局？不可能，沈清微这个家庭主妇，她没这个脑子。更何况她的目的是拿回沈氏，做这种局就是毁了沈氏，她不会做的。师兄，你的演技简直无可挑剔。还是师妹细导的好，没想到陆哲清真和你说的一样，第一时间会来找我打探消息。夫人，这是你一早就算计好的。当然。师妹，接下来还要我做什么？接下来师兄就不要再和我接触，全身心投靠在陆哲清那边。我相信师兄能够随机应变。不过我有点搞不懂，明明到了收网的时候，你为什么还要等？不是我在等，是陆哲清在等。他在等我走投无路，等我众叛亲离，等我深陷泥潭无力自拔时，才会毫不怀疑的签字就范。看来一切都在师妹的掌控中，那我就做好我的本分。师妹就不怕我刚才一时嫉妒之下，真把真相告诉陆哲清？我相信师兄不会，而且我也不会给你背叛的机会。夫人，有我的任务吗？接下来要做的都跟你无关，你不必参与。夫人，可是我想一直听从我的命令。夫人，你是不信任我吗？霍总最近一直待在云城，公司不会出问题吗？如果我只是一段时间不在，公司就会出问题，那我重金聘请的高管就是废物了。
石绿哥，你自信的时候真的很有魅力。我先失陪一下。没人告诉过你，身为一个保镖，最关键的就是不要碍眼，更不要滋生一些不该有的想法吗？我只需要考虑夫人的安危，别人的感受我不需要在乎。芝芝，你不会以为你真的有希望吧？你信不信，在我和你之间，他只会选择我。那可以试试。大小姐，不好了！旧城那块地原先的住户听说发现矿产，现在全部堵到公司楼下抗议，要求我们进行2次赔偿，还有去工地堵门的，把霍总的手下都打伤好几个。陆哲清还真是不择手段，等我回去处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放心你，不好意思，我临时有事需要回去处理一下。闯了祸就想走，沈清薇，你耍我！抱歉，霍总，工地的事情我会妥善解决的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解决？我倒要听听你想怎么解决。师兄，我待你不薄，你反倒背叛我。平时当我是舔狗，遇到更好的就把我冷藏，这就是你说的对我不薄？沈总，不给我介绍下这几位的身份？霍总你好，我是沈氏集团的董事长陆哲清，也是清薇的前夫。沈总手段还真是了得，除了身边随时随地跟个小白脸以外，还让前夫来我面前耀武扬威的，是觉得我对你太好了吗？霍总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知道这里的。沈清薇，我没想到你是这样见钱眼开的女人，你太势利了！闭嘴！我不准你这么说他。魏直，我还没说你，你整天跟条狗一样跟在沈清薇身后，恐怕你俩早就不清不楚了吧？你再敢污蔑夫人试试！你来啊！别以为我怕你。沈总，你还真是魅力不减。你外面还有多少男人是我不知道的？霍总，我没有，你相信我。魏直，退后！霍总，工作和私生活的事情我一定会处理好，求你不要放弃我们的合作。我不喜欢不听话的人。今天的闹剧再有下次，后果自负。是，霍总。夫人，你没事吧？别碰我！霍总，要论实力和背景，我沈氏集团比南港集团要强上几十倍。霍总不如考虑考虑和我们沈氏合作。陆总还真是会见缝插针。行，在商言商，只要你手上有能源矿产，我们就能合作。这个我手上暂时还没有，那就等你有了再来找我谈。霍总，你等等。陆哲清，这下你满意了吧？沈清薇，就算你傍上霍时律又能如何？强龙也压不住地头蛇。我在云城经营多年，随便动动手就能碾死。你等着，今天的仇我一定会报。你手上的底细我现在一清二楚，你不就靠着背后有霍十里给你撑腰，等我和霍总达成合作，你就等死吧。陆哲清，你想要什么？还是收购案？这次我可以出价1200亿。我虽然没做过生意，但我也不蠢，我知道光我手上的矿都不止这个价。那你要多少才肯卖？2500亿，怎么样？你出得起吗？2500亿，沈清薇，你还真是狮子大开口。这个价也就能让我犹豫个几分钟，而且我卖给谁也不会卖给你。我倒要听听你还有什么底气跟我斗。身为女人，我有的是手段讨好霍实力。等我有一天上了位，我一定会亲手把你送入地狱。那你可要失望了，像我这样的人，一定会上天堂。陆哲清，你忘了，通往天堂的路也是死路。夫人，比起周瑾，我的演技怎么样？反应还挺快，演技嘛，还行。还行，那就是还得再努力。陆总，收购的成本太高，及时收手为妙。我同意，陆总，咱们再考虑考虑吧。你们不要忘了，那座矿开发潜力巨大，买下之后还能和霍世林一起合作，这笔生意稳赚不亏。话虽如此，可陆总，就算把你名下的资产换成钱，短时间内我们也凑不出2000亿，更别说2500亿了。不惜一切，我要沈清薇后悔。陆总，我可以把我的全部资产抵押，然后都借给陆总，砸锅卖铁，我也要帮你打赢这一场。既然如此，我也去找银行进行借贷。这次我们一定要拿下。陈总，这边请。哎，好。
石绿哥，你这几天怎么躲着不见我？狗皮膏药。陈总，我们换个地方聊。那个霍总，要不我们改天再谈吧？石绿哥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保证以后身边只有你一个人，求你不要抛弃我，也不要舍弃和我的合作。就冲你这几句不知真假的话，就想让我改变主意，凭什么？只要石绿哥答应，我现在就可以嫁给你。夫人，要不你再考虑考虑。这里没你的事，出去。石绿哥，怎么样？田艺不错，确实让我有些动心。我劝霍总三思，真要把沈清微这个残花败柳娶进家门，我都替你感到不值。你什么意思？石绿哥，陆哲清肯定是想陷害我，你千万不要听他的胡言乱语。胡言乱语的是你吧，霍总？难道你就不想知道沈清微背着你都做了什么？陆哲清，这里不欢迎你，一直把他给我轰出去！住手！把话给我说清楚，他背着我到底做了什么？那就要问问这位保镖了。沈清微中春药的那晚，他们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们什么都没做。那你说那晚你被御师救走后，又没有去医院，你最后是怎么解的毒？霍总，他和他身边的这个保镖关系匪浅，娶她小心头上长草哦。沈清微，他说的是真是假？当然是假的。那晚我和玉芝什么都没发生，不信你可以问他。我和夫人是清白的，要我信你两个人之间没关系，很简单，你现在就把他解雇，我就信你们是清白的。夫人，你真的要解雇我吗？没听到石林哥的话吗？你已经被解雇了，出去！不，我不走，夫人，我要保护你。魏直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你只是我花钱雇的一条狗，我让你走你就乖乖给我走，明白吗？魏直，看到了吗？这才是现实。就算你身手再好，在权势面前也只是条走狗。石绿哥，这下你能相信我了吗？做得不错，可只是这样还不够。坐这儿，陪我喝酒。石绿哥，能不能让他们先走，然后你要我做什么都行。不想丢脸，那就算了。好，我陪。你魏直在干什么？你已经解雇我了，我做什么都跟你无关。不是想让人陪你喝酒，我来。世芷，你发什么疯？沈清微，他这么护着你，你从今天起，我们的合作结束了。石路哥，石路哥，石路哥，一直，你知道你做了什么吗？夫人，我精彩，好精彩！沈清微，我早就告诉过你，不要和我作对。你看现在忙忙碌碌，却换来一场空，走投无路的滋味好受吗？陆哲清，都是你！清醒了吧？现在你只有一条路，把你的资产全都卖给我，趁着霍十里还没报复你之前拿钱走人，否则你的下场会很惨。2500亿，少1分我就把矿炸了，一丝一毫也不给你们。好，就2500亿，合同我都准备好了，签字吧。现在就打款，少不了你的。廖助理，打款。得罪了霍十里还想离开云城，让你高兴几天，这笔钱早晚还得回到我手上。爸爸，我对不起你。大小姐，钱刚刚已经到账了。计划这么久，终于成功了。秦助理，按计划把资金连夜转移出去，接下来就该是陆哲清的噩梦了。一直都结束了，醒醒！一直，就这点酒量都敢来给我挡酒。不过要不是你意外发挥，这场戏的效果也未必这么好。谢谢你了。夫人，不要让我走。一直，你真的害怕离开我吗？玉直，你醉了。我没醉，我很清楚我想做什么。平时冷冰冰的一个人，醉了倒还蛮可爱。那你想做什么？夫人，我想把你的嘴堵住。为什么想把我的嘴堵住？因为堵住，夫人就说不出其他男人的名字了。为什么不想我说其他男人的名字？你怎么这么霸道？芷芷，你说为什么不让我说出其他男人的名字？
你要是不说，我可就走了，我真走了。夫人，我喜欢你，喜欢到只想让你眼里只有我。可我怎么没感觉出来？你怎么证明喜欢我啊？抱歉，夫人，我昨晚喝多了，是你送我回来的吗？除了我，谁还能送你回来？夫人，昨天的事儿成功了没有？托你和石绿哥的福，陆哲清咬钩了。祝贺夫人梦想成真。只是夫人，你的心愿达成，我还能用什么理由留在你身边呢？玉芝，谢谢你。如果没有你陪我，我可能走不到这里。夫人既然这么感谢我，我是不是该找你要点补偿？确实是该给，可是补偿昨晚我已经给了，反倒是你害得我腰酸背痛，你该怎么补偿我呢？我昨晚有做什么吗？不记得算了。夫人，昨晚我真的有对你做什么吗？没时间闲聊了，再晚一点可就看不到陆哲清的好戏了。沈清微这贱人还以为自己真能拿钱远走高飞，殊不知我早就让人把他的行踪泄露给媒体了。这么骗一个傻子，我真的不会遭天谴了。陆总，连我都忍不住有些心疼你了。周少，你在说什么？陆总，我刚对了下流水，发现南港集团的账户上不仅1分钱都没有，而且还有一大堆债务，这根本就是个空壳公司，这怎么可能？周锦，你不是说沈清微手上起码有上百亿吗？为什么账上不仅1分钱没有，还有100多亿的欠款？事到如今，陆总还没有想明白。简单来说，沈清微骗你用2000多亿买了个空壳公司，而且这家公司还欠我周家100多亿，这笔钱也要你来还。怎么可能？周锦，你为什么要耍我？当然是因为从始至终，周瑾都是我的人，是我一直在耍你。怎么样，陆总，惊喜吗？沈清微，所以从一开始你就故意和周瑾串通演戏，就是让我以为你俩不和，让他潜伏在我身边。陆总不愧是陆总，果然聪明。可惜要是早点看破，也不至于有今天。好，好，好，沈清微，我真是小看你了，你确实让我栽了跟头。不过那又怎么样？地何况还在我手上。只要我和霍总联手，很快我就能东山再起。你们在笑什么？陆哲清，你看清楚那块地还在不在你手上？不可能，要是地不在你手上，霍总怎么可能还会和你合作？无论是你看到的矿，还是我和霍总的合作，全都是我造的谣，没一个是真的。不可能，我明明确认了霍总的身份，而且我明明看到你们两个吵得不可开交，难道这也是假的？那只是我和清微演的戏，毕竟演几分钟就能拿到一块价值几十亿的土地，又不需要任何资金投入，这笔生意稳赚不赔，我也没有拒绝的道理。假的，全是假的，所以打从你假死的那天开始，我就入了你的局，对不对？不，还要早。从我撞破你和宋离的奸情开始，我就决定让你不得摆住。沈清微，你真是够狠，为了报复我，连你父亲留下的沈氏你都肯毁掉。沈氏上面染着我父亲的血和恨，我能把他从一无所有扶起，自然也能让他跌回一无所有。陆哲清，我为你准备的礼物，喜欢吗？沈清微，把钱还给我！堂堂陆总，这么输不起？芷芷，放开我！他都解雇你了，你还护着他，你是不是有病？昨天的一切都是演给你看的，你应该庆幸夫人仁慈，否则你早就是尸体了。芷芷，让你找的人都到了吗？夫人，他们都在门外。贱人，你还要干什么？当然是为你骗的人伸张正义啊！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孙总、张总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姓陆的，新闻已经爆出来沈氏破产的消息了。你借我们的钱填你的坑，今天要么还我们的钱，要么我们要你的命！啊！我还！别打了，别打！这是200亿，连本带利，我不欠周家了。你还真是用完就丢。师妹，大仇得报，报一个。清微，你打算怎么处理陆哲清？清微，你打算怎么处理陆哲清？石绿哥有什么建议？我认为陆哲清即便有再多的罪，也该交由法律来审判。霍总还真是温室里待久了，假如是霍总来面对杀父仇人，你还能这么公平公正吗？清微，陆哲清还是沈叔叔的事情，
我们可以提交证据把他绳之以法，剩下的交给法律去惩罚。到此收手吧，别让自己的手染上血。石绿哥，你很干净，你和我不一样。我的人生早已被陆蛇青搅成了烂泥，我唯一会做的就是让他和我一起烂到污水里。只要他还活着一天，我就绝不收手。好，我只能尊重你的想法，希望你达成所愿。可是补偿昨晚我已经给了，反倒是你害得我腰酸背痛，你该怎么补偿我呢？昨晚我针对夫人做了什么？夫人，对不起。想什么这么出神？没什么。专家说你妹妹符合手术条件了，这2天就能安排。真的吗？玉芝，你行不行啊？照你这么削，果皮不得比果肉多半斤？从小我都是这么把你带大的，用得着你教？你还好意思说？你整天就知道带一身伤回来，都是我在家料理吃喝，到底是谁带谁？那我一身伤都是为了谁？好好吃你的。玉芝，你能不能轻点啊？我还是个病人，就你这臭脾气，别说给我领嫂子进门了，哪个女的会喜欢你？喂，不会吧？我不会戳到你痛处了吧？哥，我刚说的气话你别生气啊。小李，其实我也有个喜欢的人，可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说。哥，你喜欢的是沈清微吧？你怎么知道？废话，见你俩的第一天我就看出来了，你看向沈清微的眼神一点都不单纯。哥，我还以为你会喜欢年下萌妹，没想到你竟然喜欢年上御姐。话真多。说起来，沈清微也只有她这种疯女人才能压得住你。可是以沈清微的身份，想娶她的人都能排到巴黎，她凭什么选你？我不敢奢望他会喜欢我。既然喜欢，那像个男人一样就主动出击，别磨磨唧唧的，被别人抢走怎么办？我已经问遍了，云城没有一家银行愿意借贷给我们，公司的资金链彻底断了，把剩下的项目都卖了，也是杯水车薪。你个废物，连这点事都办不好！对对对，我是废物。既然陆总这么聪明，怎么还会栽在沈清微身上？还真是虎落平原被犬欺啊！连你也敢讽刺我了，这是找到下家了？还没有。不过这些年你做的那些脏事儿，我一清二楚。我要是拿着这些证据去投靠沈清微，他肯定会答应。你就一个人守在这儿等死吧。其实我还有一个翻盘的机会，你要不要听听？什么？你都说了手上有我的罪证，我又怎么可能放你活着离开呢？想临时跳船，哪有这种好事？你一定会不得好死。反正你是看不到了，正好借你的尸体一用，替我打个掩护。万一我翻盘了，我再好好祭奠你。沈清微想逼死我，我一定也不会让你好过。让我看看到底是谁先死。石绿哥，我还以为你不想再联系我了。刚得到的消息，昨晚沈氏集团发生大火，在总裁办发现一具尸体，可能是陆哲清的。什么？陆哲清死了？初步判断是自杀。自杀？真是太便宜他了。清微，罪魁祸首已经身死，你愿不愿意和我一起离开云城，去国外定居？我会保证你荣华富贵，平安顺遂。你有空吗？我想和你聊几句。石绿哥，我这边还有事儿，回头再说。怎么又想死了？现在取消手术还来得及。你属哪吒的，长着一张嘴不会好好说话，真不知道币值，怎么会喜欢你这一挂？你知道一直喜欢你，你来找我就为了说这个。既然你知道我哥喜欢你，你对他是什么想法？你问我就要告诉你吗？我的手术有失败率，如果你对一直也来电，就算今天我死在手术台上，他也还有一个活着的希望。可如果你只是耍他，他恐怕连活着的希望都没了。所以
你喜欢我哥吗？说起来，玉植之前跟我表白过，说喜欢我。我哥这么猛，然后呢？你答应了吗？想知道结果啊？等你做完手术再告诉你结果。你真奸诈！我可是一个要上手术台的病人哎，万一我没活下来，那我岂不是要带着遗憾下葬啊？人只要有一点活着的执念，就会拼了命活下来。所以，你就算为了知道结果，也要努力活下来。听我亲口告诉你。从小到大，玉植只被我一个人欺负过。从今天起，我勉强答应你可以偶尔欺负他。我真想欺负他，也用不着你允许。好不容易对你有点好感，现在又讨厌你了。随你。小黎，小黎，手术时间马上就要到了，你怎么还到处跑？我想来透透气，顺便和青薇姐说几句话，不行吗？青薇姐，你俩什么时候这么熟了？沈总，差不多了，该进手术室了。不要你，我要青薇姐推我。夫人，青薇姐，我从来没见过我哥这么喜欢过一个人。我希望有一天我真的能叫你一声嫂子。一切的前提是，你先活下来。你都站了几个小时了，不累？过来坐一会儿。夫人，小黎进手术前跟你说了什么？这是我和他的秘密，不能告诉你。你放心，专家评估过，手术成功率很高，肯定安全。夫人，谢谢你的安慰。人无助时需要肩膀依靠，你需要，我可以接你。怎么，该不会觉得靠女人肩上丢人？夫人，还好有你。魏直，那天晚上你是真醉了还是装醉？夫人，那天我喝多了，到底做了什么？看来你是真的忘了。沈总，出事了！沈总，出事了！小黎人呢？魏直，你冷静点，说清楚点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当时刚给患者做完手术，一个中年男人就闯入手术室朝我们开枪，然后就把患者带走了。中年男人？他这是怎么回事？病人刚做完移植手术，身体发生了排异反应，现在他还不能死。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都要保住他的命。不用你说，我也会去做。老实点，把车开到东郊烂尾楼。我现在就去调监控，敢绑架我妹妹，我要她的命！魏直，我知道是谁绑走的魏离了，是陆哲清做的，他还活着。陆哲清，夫人，你留在这里，我一个人去救小黎。瑞直，陆哲清要的人是我，我要是不去，你和瑞离都很危险。这次我必须去。可夫人，智之，难道你想看智离死吗？
这是我和陆哲清的恩怨，这笔债由我开始，也该由我来终结。秦助理，立刻带人到东郊烂尾楼附近待命，无论我是生是死，都不要放跑陆哲清。是，大小姐。夫人，你和小黎，我一定都会安全带出来的。无论生死，这都是我给你的最后一次任务。玉芝，祝我们好运。沈清微，好久不见。陆哲清，我还是小瞧你了，假死脱身，这一招连我都给骗了过去。被你玩了这么久，也该我当一次骑手了。陆哲清，这是我和你的恩怨，跟其他人无关，放了入里。放过他也可以，但我要你和他一换一，怎么样？你敢吗？我来替夫人跟你一换一。哈哈哈哈哈！沈清微，你的狗可真忠心，竟然能替你去死。不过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既然沈清微不愿意换，那他得死！不要，我换！夫人，你过去，他一定会杀了你。那你想看你妹妹死吗？陆哲清，希望你能遵守你的承诺。当然。陆哲清，放人。好。沈清微，你真蠢，怎么还敢这么天真信我的话？不要！带他走！陆哲清，你不讲信用！讲信用？你第一天认识我，你把我害得这么惨，你说我怎么对你好呢？陆哲清，只要你肯放开夫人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真是令人感动啊！还记得吗？之前你打断过我的一只手，想救沈清微，那就让我打断你的双腿，怎么样？可以。入职，你别信他的，快走！现在想走，晚了。我改主意了，你这个人太危险了，还是把你的双手废了，这样才好。陆哲清，你无耻！我无耻？沈清微，是不是感觉很无力？我就喜欢看你这个样子。我不光要当着你的面废了他，我还要杀了他！贱人！沈清微，你拿到枪又怎么样？有本事你就开，大不了一枪两命，老子死前还能拉个垫背的。玉芝，我告诉过你，我最讨厌被人拿枪指着，你还记得吗？玉芝，我告诉过你，我最讨厌被人拿枪指着，你还记得吗？夫人进步很快，只可惜现在的程度只够让人受伤，却无法致命。那就够了，因为你会帮我补上最后一枪。夫人，我当然记得。你们在说什么？沈清微，你就不怕这一枪要了他的命吗？是吗？玉芝，玉芝！夫人，答应你的事我做到了。玉芝，你真是个傻子。大小姐，我这就送你们去医院。秦助理，把他带走。是，大小姐，我这就把他送到警局。不，把他妥善关押，我要亲自处理他。难道你要？放心，我不会让自己的手上沾血，但我也绝不允许他舒舒服服的活着。魏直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是啊，都结束了。这一半是为了爸爸，这一半是为了我，这一半是为了所有你伤害过的人。沈清微，有本事你给我个痛快！想痛快死可没那么容易，我要让你余生时时刻刻都活在地狱里。大小姐，人我都找好了，都很可靠。大小姐，
每张卡里有1000万，从今天起带着他去东南亚的贫民窟里，记着废了他的4肢和舌头，时时刻刻盯着他，每天汇报。我要让他生不如死的活着。沈清薇，你给我个痛快！沈清薇，大小姐，霍总来了，你要见吗？让他进来吧。石律哥，找我有什么事吗？警局那边调查结果出来了，办公室的焦尸不是陆哲清的。清薇，需不需要我帮你调查陆哲清的下落？不必了，想来他现在已经置身炼狱了。这就是你想要的结果，是吗？毕竟法律审判的只是他的罪，可我要审判的是他的人，这才是我的真面目。看来我们只适合做朋友。我想也是，霍总。哎呀，我想起医生找我有事，你们俩。哥，加油！伤恢复的怎么样了？挺好的，再过几天就能回到岗位了。不必了，我往你的公司卡里打了5000万，作为你这段时间的报酬。现在该物归原主了。夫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现在我大仇得报，当初找你的初衷也已经达成，以后你也不用再做我的保镖，我们的雇佣关系结束了。夫人，你这是不要我了吗？你这话说的，好像我对你做过什么一样。难道不是吗？我喝醉的那一晚不是……你一个醉得不省人事的人能对我做什么？我啊，在逗你玩呢。其实那一晚我们什么也没做，不过什么？你说你喜欢我，然后强吻了我。不过一个喝醉的人做出什么出格的事儿都不例外。夫人，玉芝，我要走了。你要去哪儿？可能去欧洲，也可能去南美，没想好，到时候再说。可能很快会回来，也可能再也不回来，谁知道呢？玉芝，也许今天是我们见的最后一面，还记得我们的赌约吗？现在到了我提要求的时候了。玉芝，我希望今后你可以幸福，你可务必要做到。我没记错的话，我们的雇佣关系结束了。小李想出国留学，我不放心，准备去考察一下学校，更好和夫人顺路一起走。这样啊，那我提前声明，这一次是你主动惹上我的，我可不会再支付你工资了。我不需要，而且作为夫人的前保镖，我做的并不称职。有不称职的地方？作为保镖，应当对雇主全心全力，不该有任何欺瞒的行为，但我却骗了夫人一次。哪一次？没有一个醉酒的人在说话之前需要犹豫思考的。夫人，其实我的酒量一直都不差。